什么5A 级景区。去玩念美离。Hello， 今天有来海边了，心旷神怡。你现在去玩水吧。什么？锁掉了，去别的地方看一下。要保 Q 呢？我 Q 呢？每次看到一望无际的大海，都会有迎风奔跑的冲动。奔向自由的大海。被踩了一天了，先歇会儿吧。今天来的有点晚，所以天色暗了。等一下就直接在这边吃完饭了。天气原因，刚才下步来，我们逛了好久，所以有点累了。肚子也很饿，只能站在这里泡泡脚，给生活比个耶。下次找个时间过来游泳，或者去上面的泳池玩。我跟星星的肚子都呱呱叫了。撤了，去干饭。先上了一盘榴莲薄饼，赶紧吃起来吧。饿了半天了，多吃点。吃完饭还要去超市買東西，逛一逛。超喜歡吃炸醬麵。如擺好落是等係好嘢嘅，已經食了食飽個，香係好嘢。喺你登路啦。搞嘅摩托啊！門外停了不下100輛摩托車。来看一下今晚吃什么吧。炸酱面，一个小火锅，被吃了一半的榴莲薄饼，这一杯是玫瑰牛奶。老规矩，大佬先喝。嘬一口面，补充一下碳水。来一个一口闷。直觉告诉我，搅拌起来会更好喝。我大口吃饭。见识下什么叫饿了。一人一半。不小心咬过头了，手抓过的这个位置给你吧。别发呆了，赶紧多吃点。这回一人一半了。干了它结束晚餐。逛商场，买点东西，会馆。逛个商场牵啥手？不牵。